首先关闭您的手机，用五角螺丝刀移除手机下方的2颗五角螺丝，使用吸盘吸开显示屏，再用三角片沿着边沿划开，轻轻将显示屏抬起，再往下拉，注意显示屏接口处的排线，然后掀开显示屏，角度不要大于90度。移除螺丝和电池铁片，接起电池扣。轻轻拉出电池拉条，注意适当的用力，以免扯断拉条。然后移除电池。撕下拉条上的保护膜，将电池拉条粘贴在电池上，然后撕下背面的保护膜，安装电池。扣上电池排线扣，放置好电池铁片，拧回螺丝。合上屏幕，用手按压四周，确认开机无误。拧回螺丝，安装完成。首先关闭您的手机，用五角螺丝刀移除手机下方的2颗五角螺丝，使用吸盘吸开显示屏，再用三角片沿着边沿划开，轻轻将显示屏抬起，再往下拉，注意显示屏接口处的排线，然后掀开显示屏，角度不要大于90度。移除螺丝和电池铁片，接起电池扣，用撬棒接起电池排线，轻轻拉出电池拉条，注意适当的用力，以免扯断拉条。然后移除电池。撕下拉条上的保护膜，将电池拉条粘贴在电池上，然后撕下背面的保护膜，安装电池。扣上电池排线扣，放置好电池铁片，拧回螺丝，合上屏幕，用手按压四周，确认开机无误。拧回螺丝，安装完成。